这是十一年前高鸿安替硕士补习班宣传影片，但想考上资工所要补的科目就有六科。所有这些网络上面的一些服务背后的基础，都是以资工学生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基础知识。只是这一支影片现在被四叉猫挖出，每位学霸养成都有个起源故事。高鸿安真心推荐，他从师范大学二年级就报名的补习班，让鸿安从此不再输在起跑点。师大毕业上台大，暗算高鸿安的学霸人设靠补习，不过似乎造成反效果。网友留言：为何歧视补习的人？补习错了吗？蓝营北市议员徐巧芯更反讽，自己也有补习有罪。民进党的侧翼最近已经失控了，你把这个补习的经验拿来当成是攻击对方的一个武器，说真的，一般人都会觉得你莫名其妙。毕竟街上随口问问有补习经验的不少，还有网友更翻出总统蔡英文也补习过，从小就补一些什么珠算啊，然后英文啊那些之类的，对，然后还有学科国英数吧，英文跟数学。而学霸争议延伸的案外案不止一桩，中华大学接受高鸿安道歉的最新声明，其中第二点提到，若以毕业平均薪资和指考分数计算 CP 值，中华大学在公司里一般大学中四年来都排名第一，让不少人直呼怪怪的。看看中华大学自家的大学 CP 值排名，台大连前五名都挤不进。考试进来分数虽然是不是最好的，可是他毕业以后收入是很好的，啊，这个相比之下 CP 值是高的，就是你考得最好，考到国立大学去，薪水还不一定比中华大学高。也就是说，中华大学和国立大学若领同样薪资，但中华大学分数低 ，CP 值自然高。前身是中华工学院的中华大学，因年底大选意外爆红。TVBS 新闻李国正、邱汉柔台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